这是通过 AI 生成的一个 480P 的视频，我希望把它放大到 4K， 点击导入，选择这个 480P 的视频，接着在分辨率这里选择我们要放大的倍数，放大到2倍、4倍，或者直接提升到 4K 分辨率都是可以的。如果你想要放大到 8K 甚至更高分辨率，在自定义这里输入具体的分辨率就可以了。这里我把它放大到 4K， 为了防止放大后画质下降，我们可以选择一个细节恢复模型，还原图像原本的纹理和细节。设置好后，点击预览看看效果。经过处理，画面不但从480提升到了 4K， 画质看起来更清晰细腻了。